早知道这种闭嘴呼吸贴能让人安静下来，不知道得拯救我多少个夜晚。这个是德国进口的闭嘴呼吸贴。说实话，比起来这张嘴打呼噜，我其实更在意的是这张嘴睡觉人会变得越来越丑，下颌会渐渐离家出走，简直没眼看。闭嘴呼吸贴设计是真的很合理，它会把我们的嘴巴固定在中间，可以呼吸，同时你又张不开，完全不用担心不透气。不仅上面全部都是透气孔，就连它背面用的这个胶都是德国进口的亲肤溶胶。第2天撕下来不红不敏，这个东西不是什么黑科技啊，它用的就是肌肉阻力对抗的原理，21天就可以让你养成一个好习惯。重点是它卖的真的很便宜，说真的，睡觉安静了，感觉整个生活品质都提升了。